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Steven，中国大叔在越南。那非常开心啊，今天，然后我们租到了一个非常棒的教学楼。那在这里呢，首先要感谢，那我们非常好的粉丝朋友啊。在过去一段时间呢，我来到越南呢，一直在找教学楼，每天可能去4到5个地方，这样来来回回。但是功夫不负有心人呐、啊。那经过这一周的努力，那我们现在终于找到了合适的教学楼。那在之前的时候呢，我有在影片里边介绍过啊，我们本来是在西湖边看到有一栋比较不错的楼，那所以春节还没有过完呢，我就过来看嘛。因为有很多人呢要到越南来，所以我觉得。赶着春节早一点过来，但是到这边看了之后呢，那其实人家招租的只是一楼，这样一楼的一个位置有门面的，可以做生意的，那就要2500万越盾，差不多1000美金。那这样的话是比较贵一些了哦。那而且呢就是这样的，那我头一天约好他，第二天去看的时候呢。人家别的人已经在搬东西进来了，也就是说已经被搬走了。那我就开始找别的地方。那经过努力呢，一周下来呢，我们找到非常合适的位置哦。OK，我们一起进去看一下，跟着我镜头。那现在还是春节时间。越南这里，那大家也是庆祝农历春节的。好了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是我们的学校的一楼，好，往这边看。那这里是越南春节布置的场景哦。越南春节。OK，那我们现在跟着去学校房间里面看一下。OK，进入学校呢，这左边、右边是卫生间，非常方便哦。那这边学生呢可以放东西。那我们看一下，这里是我们其中的一个房间，大概可以教16到20个学生。OK，接着我们再往前面去看一下。OK，这里是我们的最大的一个教室，那可以教30到35个学生，那也是比较方便舒适的一个，而且这里窗户呢开起来比较亮堂。好，那我们还有一个小的教室，OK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那这边是我们比较小一点的教室，啊，教12到15个人。那虽然面积比较小，但是呢非常安静，环境也比较干净整洁。大家好，我是 Steven。那刚刚呢给大家大概拍了一下我们这边的教学房，那是真的非常开心的。首先呢在这里感谢我们的忠实的粉丝朋友哦。感谢来自美国的台湾籍朋友蔡先生，非常感谢。那在这里，我们租了教学楼，准备开始教汉语了。那我们这里暂时有3个班，但是我们有很大的空间，我们这个地方有将近1000平方。而且呢，非常方便、便利，交通位置优越。那旁边呢，紧邻台湾驻越南的台北办事处，那非常方便。办事机构在这边，而且将来去办相关的手续也非常方便。那我们这边前后呢都可以停车，
那无论是摩托车还是骑车，另外我们还有地下车库，啊，非常方便的地方。好了，那朋友们，简单给大家分享一下哦。那我们现在在这里成立了中心，因为这个非常着急。那在过去一段时间呢，大概有一周吧，没有做影片哦，主要是因为有很多朋友，很多台湾的年轻朋友，那到越南来，那所以一直在忙别的事情。那还有一方面呢，找学校。那现在我们终于呢，经过一段时间努力，找好了学校。那我们开始要大规模的培养会中文的年轻的青年越南青年朋友。那我们以这里为基地，那培养更多的越南的年轻人，将来可以到台湾去寻找工作，那也可以去新加坡、马来西亚任何华语的国家去找工作更方便。同时呢，那我们还准备给海外的华人朋友想要来越南考察的，那给大家配送翻译和华人的工厂啊。在越南开设华人工厂的朋友呢，给大家培训的员工啊，翻译助理，那输送到工厂里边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真的非常开心啊，在这里感谢蔡先生从美国旧金山飞到越南河内。那在过去一段时间呢，蔡先生一直有看我们的影片。那这一次能从美国飞到越南来，真的让我感觉非常感动。因为以前呢，从来也没有听说过，也没有聊过哦，只是蔡先生默默的关注我们的影片而已。那其实过去呢，大概年前呢，那有很多台湾朋友呢，也有过来看考察。那可能是我们某些观点呢，不太怎么讲呢？就是某些观点呢，可对某些事物的看法呢，可能还不能达成一致，那因此呢，就没有做成这个事情。当然，这次真的太开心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那简单给大家分享一下在越南的生活，那以及这几天呢我自己做的事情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大规模的培训越南年轻的人会中文，那将来可以更容易的去华人公司工作留学，那也为接下来想找对象的朋友呢提供更多的资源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拜拜，祝大家生活愉快，家庭幸福美满。